继续来看美国的对顶关税。台湾时间今仔日中昼正式来实施。今仔日的台北股市虽然有5000亿的国安基金进场护盘，也是继续落破到18000点。今仔日的台北股市是大落1068点，以17391点来收盘。台积电嘛落到785块。美国的关税大倒伫台湾时间中昼12点跌落去，台股今日开盘落超过700点，超过4%，18000点的大关嘛过无调。台积电讲有个人基金要助攻，以809块开出了后，上济起到826块。不过呢，听讲台积电的晶片流入华为，可能被美国罚款331亿的台票，又搁影响信心。今日台股内需的概念股同款是避险区，像食品股就较好。受到美国总统川普对台湾要扣32%的关税影响，台股被迄些个人基金传5000亿方面护盘，即嘛是个人基金为2000年3月25头一摆护盘以来第9摆进入台股要救市场。这个国安基金的一个护盘的一个重心，应该会落在今天的一个尾盘，也就是在12点之后，今天的一个加权指数应该会相对比较稳定。那尤其是在12点过后，我们认为说一些大型的权值股应该就有机会看到买盘来做进驻。所以我认为说，今天其实在整个加权指数的一个观盘重点，应该还是就是在尾盘。个人基金头一摆入场护盘，经过网络的帮盘，或是听见319枪击案以后的政治不安。全世界金融海啸后一个风暴，中国股市的崩盘以及新冠疫情，最近一摆是2021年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，出手8摆7胜1败。除了个人基金点火证交所嘛出兵相助，紧急伫今日台股开盘前宣布讲，鼓励上市公司启动买回库存股，落实资讯公布2大措施。更罕见伫昨主动通知各上市公司启动库存股买回计划，减少股市的波动，稳定市场的信心。政府做这个动作，就是希望讲台股会当早一天脱离关税风暴所带来影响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